想换吗？要啊，哎，好凉啊！有冷气，他帮我们开好了是吗？等一下，好来，噔噔，蛮精巧可爱的。哎，大象哎，开浴室。好，进来有一个，这是什么？全身镜。全身镜。啊，浴室好日式感。灯，这是浴室，干湿分离。然后这两边。噔噔噔噔噔，然后有一个已经打开的电视，然后有一个有小沙发区，好可爱。这样怎么做人？就一个人呢、至少我们可以不用那个。好，其实还不错哎，喜欢哎，而且服务人员超友善。哦，床，然后浴室。这是我们这次泰国行应该最豪华的饭店。那我们刚从莱利海滩回到饭店，这个大狼狈，然后还要赶去吃晚餐。房间，然后我要跟李碧慧睡2张，睡1张单人床，1张双人床了。天哪，太刺激了，太刺激了。然后原本是跟他预定2张单人床，但是他说没了。然后李碧慧在洗澡，在里面，他洗澡有一个可以坐的地方，超酷的。然后有2个大镜子，还不错。房间蛮大的。好华丽的声音！天哪，是不是有烟味？大象！Oh my god！我突然看到你了，大象。好了，第2间饭店。目前这间饭店我们遇到的有缺点，但是也还不错啦。OK。Sukhun Hotel， 哇哦 ，What's this？ 3人床。家庭套房。为什么？一个大电视，然后呢，这里是茶水机，然后屋顶，屋顶。为什么是3人床？我也不知道。我的心想问题。干湿分离。你有插进去吗？我要出包。你放着一下。你在录什么？我在录了。好粗包哦。